果肝功能异常，每天坚持四个小习惯，肝脏一天比一天好。肝脏是人们经常容易忽视，但是却关乎健康的一个器官。肝脏比较特殊，它没有痛觉器官，即使受到伤害也不会发出求救信号。生活中我们经常在不经意间就伤害了肝脏，吸烟喝酒的人对肝脏的损害更大。肝脏如果出现异常，身体的糖代谢、激素代谢、解毒、免疫等功能都会出现异常，人们的状态也会越来越差，甚至会影响到正常的生活和工作。身体体质差的人，养生就要先养肝。养肝气似很简单，坚持做到这四件小事即可。一早上空腹喝一杯水，晚上人们睡了七八个小时没有喝水没有进食，到了早上身体处于一种缺水缺糖的状态，急需及时补充能量。早上起床洗漱过后先喝一杯水，可以补充水分。润滑肠道防止便秘，长斑长痘痘的人可以喝一杯柠檬水帮助排毒养颜。贫血低血糖的人可以喝一杯蜂蜜水。二饭后一杯养肝茶，养肝茶最好的饮用时间是饭后一两个小时，也就是两餐之间。蒲公英、金银花、桂花、菊花等都可以清肝火，缓解肝火旺盛，养肝固肝。三晚餐别太晚，晚上八点之前应该解决掉晚饭，晚后过后稍微运动一下，消消食锻炼一下身体，有助于肠胃消化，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减少血管淤塞。四睡前不玩手机，睡觉前玩手机容易造成神经兴奋，明明很困但就是睡不着。关掉手机，每天十点睡觉，六点起床，早睡早起，顺应自然的黑白变化才能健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